这一家必须曝光它。新西鹅肉是新西每一家饭店必有的一道美食，也是在厦门非常出名的一道菜。今天我们来森林美，叫我们黄总把这道菜曝光给大家。新西鹅肉的制作流程，黄总，你怎么这边这么多罐子？这个都是在送外卖的砂锅。你是整只鹅连这个罐子一起出去？对，这样可以保温2个小时。你这个放久了都变成古董了。走，开始准备搞鹅肉。这个鹅是哪里的鹅？这是广东过来的，它这个头跟狮子有点像，所以得名狮头鹅。真的跟狮子很像。那个焯水是吧？这个焯水不用放其他的是吧？不用，就把血沫给捞出来，还不会腥味。皮一下比较干净。下油锅，把鹅肉翻炒一下。我看很多人都是用炸的，你这边不是用炸的？我们是用干炒的。漂亮。肉类的一定要大块才会香，香味马上出来了。哇，我觉得9英白骨爪，这个我看到，这是鹅掌，鹅掌在向我招手，有没有看到？你以前是不是在酒店里面做大厨的？30年了，都龄30年了。怎么想回老家搞这个特色菜？是套路深了，真是套路深。这生意很好，我每次路过都是很多人的。好，炒到这个焦黄的就可以开始下调料了。这个是什么？我们下的是麦芽。麦芽糖，下鸡精、盐巴、味精，开始炒色。这个料酒哦，香味来了，混拢，来下老姜。老姜要炸好。发现我们新西的特色都是老姜、麻油，原汁原味哦。这个只是初加工而已哦，还没开始，好戏在后头。加清水是吧？这一包是什么？这一包是我们自己研究的中药材，10多味的中药材。嘿，我听说这个是传了4代人了，是不是真的？真的，最重要的是这一包。是，眼睛之笔。滚烫的水，香喷喷的鹅肉，沙焖鹅肉，准备放入砂锅。这个一只刚好1锅吗？对。来，今天教大家练铁砂功。哇！能地小了，能地小。其实今天是来拍我们的新西鹅肉，假好了。铁砂功是练不成的，鹅肉是有的吃的。好，黄总，这个要焖多久啊？要焖3个多小时。为什么要用这种砂来焖？这个保持恒温，温度比较均匀，是吧？是。焖起来鹅肉比较香。慢火炖。是骗人那个小气的？真的。兄弟们，要焖3个小时啊！1个小时不知道干嘛。有没有？我们去逛公园吧，走。3点外钟。是啦，好啊，爱吃的啦。好香，兄弟们，鹅肉大煲，那是煲汤了。新西鹅肉开始。这一大锅鹅掌，你看，兄弟，比我脸还长。刚才就是这一只鹅掌向我招手，再招我，叫你招，试一下，很 Q 弹。它鹅肉里面有放这种中药材，所以的话吃起来非常的清香，有这种清香的感觉。兄弟们看一下，满满的胶原蛋白啊！这个鹅掌吃完都饱了。好了，这锅鹅肉的话，黄总500块是吧？对，这样子一锅12斤，一家人都吞杀到。如果大家好这一口，评论区第1条找黄总，可以来这一家试一下。好，谢谢。好，拜拜。